嘿，你去过日本吗？如果去过，那不妨今天跟我们故地重游一番；如果没去过，那太好了。今天我带你去游览一下日本曾经的首都，天皇居住的地方——京都。大家好，我是老白。这期20分钟的影片将详细且真实的记录京都部分经典景区的美丽，绝对无滤镜、无美女摆拍，主打真实沉浸式旅行，请勿错过。接下来我们的行程如下：第一站从伏见稻荷开始，然后北上清水寺，然后呢步行经过23年坂，随后游览八坂神社，最后路过纸园到花街小路看看艺伎，最后返回到住处。OK， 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行程了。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的话，我们就出发吧。接下来呢，来到了我们的第一站佛道大和神社。大家看得到啊，今天的天气特别好，人也特别多。那这是我们的路线图啊，我们看了路线图之后的话呢，才知道怎么走。哎，这就是传说中的鸟居的模型，这有很多小狐狸，你们知道什么意思吗？我不确定是不是这个大门是丰臣秀吉捐献的大门。据说在这里许愿会非常的灵，尤其是关于财富、丰收、身体健康，都是非常灵的。呀，人真多呀，今天真的很热闹，到处都是外国人。伏见稻荷大社的历史可以追溯至8世纪，是京都最古老的神社之一。该社供奉的是稻荷神，即掌管稻米、农业和繁荣的神道教神。几世纪以来，稻荷神也与商业成功的联系在一起，使该神社成为企业家和商人的热门朝圣地。伏见稻荷大社最吸引人的景点是通往稻荷山山路上排列的数千座鸟居。这些鸟居由个人和企业捐赠，用于表达感激和祈求好运。鲜艳的朱红色据说可以辟邪并带来好运。走在鸟居下，你会感受到一种神秘的气氛，非常的神奇，很微妙。可能此刻你会有一个疑问，哎，神社里边怎么会有那么多狐狸的雕像呢？那是因为啊，当地的人相信狐狸是稻荷的信使。狐狸雕像的嘴里呢，常常叼着钥匙，这象征着稻荷守护的粮仓的钥匙。不太淡定了，无奈的把脸转到一边。其实也很快，走几步就到了商业区啊。大家会发现这边其实有好多住和服的地方。接下来我们就要找一找吃点啥。就这家店吧，因为我看见他们家人特别多啊，应该味道不差。
今天呢吃巨资，点了一个鳗鱼饭，花了100多块钱。一会儿呢，我就尝一尝这个鳗鱼饭的味道怎么样。这就是我吃巨资买的鳗鱼饭，汤，还有一碟咸菜。吃饱喝足，开启我们下一段旅途。家人们，我们出发吧！下一站清水寺。路上也是很多人呐，还有很多的学生啊。哎，这个吸烟区不错啊，人太多了，我只能一步一步的慢慢挪呀。看这人，路上有很多的一些土特产可以买，还有一些小吃。我觉得日本这一点特别好，就是很多景点呀，有很多的学校都带着学生来旅游、来参观。孩子们呢也会拿着手上的笔记本开始记录这些关于历史文化的一些背景，也是一边玩一边学到知识，我觉得这一点特别好。Japanese. 这个老板也挺有意思啊，用中文特意写着这个肠呢是用蟹肉做的，味道很好吃，大家放心购买。那我刚好我旁边有对情侣的，他们也在吃，我还特意问了他们好不好吃，他们说还可以，那我也就试一试了。吃了几口，我觉得味道还可以，但是坦白讲，淀粉放的有点多，但是也没有太大关系，只要不是科技和狠活就好，是吧？2年版最值得体会的就是这条街的氛围。漫步在这条保留着古典建筑物风情的小坡路上，切身感受着身处京都的风雅，简直太美妙了。这里不仅白天非常漂亮，晚上灯光亮起之后，夜景也特别美。3年版与2年版是连在一起的。这条街道保留着江户时代至大正时代的丁家建筑，为人们带来了历史悠久的京都风情，也是非常值得一看的。大家在日本出行游玩的时候啊，还是要尽量早一点出门才行，不然你看到我们最后一站八坂神社的时候，这个光线就已经有点昏暗了。如果你是个爱美人士，那么御前神社是我强烈推荐的。相传啊，在这个泉水旁啊，洗下手、洗下脸，能让你变得更美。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啊，家人们，我总觉得日本是一个很适合情侣一起牵手来旅行的国家。
你看我眼前这么多情侣，是吧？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终于到了花见小路啊！现在这个时间有点晚，不确定这个时间能不能看到艺妓呀？等一等吧。哎，终于发现了一个艺妓。确切的说，他应该是一个舞妓，也就是学徒。等他学了差不多2-3年，通过考核之后的话呢，他会升级为真正的艺妓。那这是根据我了解到的。那主要的区别在于哪儿呢？就在于他们身后背着的小被子的长短，还有袖子的长短啊，这主要特征的一个区别。如果我说的不对的地方呢，也欢迎大家指正，谢谢。本来呀，我是打算回到住处之后再吃饭的，结果在路上呀，就偶然遇见了萨莉亚餐厅。那我想着，哎，到日本的萨莉亚吃个饭也挺有意思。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比较一下日本和中国这边的萨莉亚在价格上、服务、菜品以及口味上有什么不同，是吧？看看哪一个更好一些，是不是也挺有意思？那日本这边萨莉亚呢，也是扫码点单的。扫完之后啊，你会发现就跟我现在看到的这个手机界面是一样的，就是字特别的大，搞得跟个老年机似的。那我是要了一份蒜蓉的鸡排，然后又要了一份鸡翅，还有一份水果沙拉。这一点我要提一下啊，就是日本的萨莉亚的这些饮料啊是免费的，你随便喝的啊。但是国内的话呢，是要花个8块钱还是6块钱，你才可以去享受一个叫畅饮的这样的一个项目。我要把我的水换掉。所以家人们，我直接说结论好了，结论就是日本的萨莉亚也好，还是罗森也好，这种店。即便是我们国内也有同样的品牌，但是他们从供货上、从物品上完全是不一样的。那就我眼前的鸡排来讲，日本的鸡排明显要更大，口感要更好一些。那鸡翅的话呢，也要比国内的要大一圈儿，口味也是很不错。那罗森来讲的话呢，国内很多罗森的店事实上是没有日本的货的，那完全就是套了一个日本的牌子。但是它的所有的东西完全还是中国的东西。那至于品质是否能够保证，那我画一个问号，我也不敢多说什么，这个只能大家去感受啊。对，这是我看到的和吃到的。So proudly to shout, la di da di da di dum.